你们有没有上过这种厕所？一进去不好意思上厕所。把曲儿拉满，准备，卡点。哎，给你们看一下他的衣服也到了，哎，好几件。这是什么坐姿啊？啊？这是一件红的。哎，给你们看一下，这一件小熊的，这个很薄，这个是不太冷穿的。然后呢，这个刚才跟那红色是同款，只是颜色不同。这个是蓝颜色吧，挺好看的。然后这个就牛了，戴帽子的，天特别冷的时候给它穿上，就像这样。然后这两件更牛了，大花棉袄，东北花棉袄，绿色的，我给他买了2件，还有红色的，这个准备给过年穿，过年给他穿这个大红的，老喜庆了。大哥领你去找土吃去。现在我在克拉玛依这个地方，然后呢，在这里我发现了一种可以吃的土，这种黄金土有点像石头，就这种，一掰还能掰碎的，它没有那么硬。哎呦，它这玩意儿能吃吗？我感觉不太好吃。要么说撒点咸盐啥的，整点味精啥，当不着好吃，蘸点酱。反正我是吃不习惯，我感觉不太好吃，它没有那种土腥味儿。但是吧，这个土吃完它到底能不能消化呀？这个东西啊。我感觉吃完这个土肯定得大肠干燥，上厕所肯定得难受，就是这样，真的，一般人吃不了。确实金黄的，哎呦我去！我现在一闭眼睛联想到，哎，不敢想象了。克拉玛依丰新游程，赶上像个好奇宝贝一样。后面有啥呀？在这等大哥，大哥上趟厕所啊，快！哇，这也太干净了吧！我天哪，好干净！我的天，太干净了！看看这镜上连个水渍都没有，哇，太干净了！这里还有淋浴间，太好了！哇，看看，我天哪，太干净了！出来吧！你们有没有上过这种厕所？一进去不好意思上厕所，干净到这种程度。看我身后这个厕所，这个呢就是新疆的克拉玛依，这里也是游城。然后我上这里每一个厕所，克拉玛依的每一个厕所啊，进去的时候都不好意思，真怕这个排量大，吃到人边上，你知道吗？真的特别害怕。
因为特别的干净。这里我走过那么多城市，几万公里了，走过好多城市，这是我见过最干净的一个厕所，就是最干净的一个城市的厕所。哎，特别干净，真的整的都不好意思上厕所。大哥领你去河边看看风景。这家伙，哇，看着好大的河。刀，哎，这大脸，看看这个湖有多大。我和土豆已经到了新疆克拉玛依，这个是克拉玛依的金龙湖。土豆，我又带你刷新一个城市了，来，大哥抱一下，我们打个卡。哎，来。Taşlap gittin vafasız beni, Çin yürekten söylettim seni. Her demge kıldım kıyamet, Endi seni geçiremeyim. Dostlar deydi yarın kim bilen, Karı yokken onun sen bilen. Bana sadık mengüge udek, Endi seni aklayalmayım. Sadık mengüge udek, Endi seni aklayalmayım. 大哥，给你钓鱼吃啊！在这里看到一个小泡子，给土豆钓2根小鱼。今天我特意去买了个鱼竿，在我后边。这个鱼竿2米，不是3米的，2米多。我就1.8米嘛，我1.85米，这个竿应该是2米，你们自己看啊。我管人家要了点鱼食，因为我都没买，你知道，鱼食太多，没法拿。哎呀妈，咋了？还买了个鱼漂，这么小的鱼漂，整着。夜风刮上了梦的海，掀起了浪花交织情债。都说春去秋来，花谢会再开，我在等你回来。长的站台，等不到真爱向我驶来。生活的旧啊，皮的换成了白的，我的人生啊，好失败。土豆，这小子一脸无辜的样子，都快等睡着了。下来了，豆儿。吃的好香啊！小土豆，哎呀，香不香？抬个头呗，大哥看看，来，哎呀，哎呦，哎呦，他竟然吃了，真猛啊！看看2根了，这是这加2根，还有他吃了2根，一共是4根了。现在，大哥再给你钓1根啊，乖，乖，钓了4个，土豆吃了2根，还剩2根。哦，好。啥玩意儿？我看看，土豆，给大哥看看。你干啥了？光了吗？靠，嘴里是啥？大哥看看，来，妈小耗子，
抓这个人生第一次抓到小耗子，哇，真不敢动啊！耗子见到猫是真不敢动。人生第一次抓到小耗子，睡觉。对，哎，快进去。啥时舔干净啥时睡觉，这不现在在这还舔的吗？猫真的太干净了，别舔了，老弟儿啊！老弟儿，别舔了呗啊！这还有打呼噜。好了，不打呼噜了啊！这样，他晚上就这么睡，还打呼噜。有时候我骑着它，总是睡得跟猪一样，呼呼的。抱着我胳膊不撒开，瞧。哎呀，你再叫，你再叫，撒开。哎，那完了怎么？啊，不知道为啥，老是抱着我胳膊，喵喵，咋的？你有起床气呀？啊，起来了，叫叫叫，你是有起床气吗？我还有起床气，我还不愿意起来。你是有起床气吗？对，上厕所要自己挖坑。那深，那够深的了呀！上个厕所把跟前全扒了。对，看看，哎，这表情太帅气了，拉屎都是这么帅。哎，真臭，可以，还行。别闻了，快点！这衣服真漂亮，真帅！今天，豆豆，这里，哎呀，真帅！嘿嘿。